哇！Hello， 我是老肖。今天的话，我们来到那个金山呐，哈。真的，台北跟中部的天气差很多啦。我们在这边睡了一晚呐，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里，这里的话，哈，是人家在泡汤的地方。来，起来，我靠！看到，丰屿社区。其实啊，我觉得金山很好，就是说它有很多免费的那个泡汤的，我们可以来这边啦，哈，钓个鱼啊，哈，之后哈，很酷啦，啥过来的？哎，对，一个字，绝！就上草下来泡几下蚊子嘞。还有泡脚的地方，等一下的话，假如钓完的话，我们会去稍微逛一下，再去看哈。今天的话，我们要去那个黄港去钓鱼。等一下我们就要从这边出发去黄港，因为这边是离渔港最近的，到5-6分钟就可以到了。等一下我们稍微逛一下，吃个早餐再去钓鱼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那我们走了。走。中鱼了，有了哈！挖米啊！哇，中了！挖米啊！中了一只。对啊，今天我们来到了那个这个的金山呀，金山的黄港啊，这水尾啊，这不是黄港啊。哎，靠呀！那边去黄港，那边在水尾呀。你都没收下吗？我是讲，在水尾啊。一眼点起梦中人。对啊，我都刚刚你还有饼呀？黄埔贵波。我是讲要黄港钓竿。快有害的动作是对啊，对啊。还有刚刚一群年长的人，比较年长一点的，那嘛是年长啊，那嘛50嘛，所以要是年长。你别再讲老伙仔带中国来我大哥啦，大哥的话，伊都直接去钓，好像永飞的秋哥去钓。现在我们的话就是用2000的浮标，那看当啊，那无早起的你看人个钓啊，你看。哎，真的，哦，真的。有了哦，那个好像是黑蛤哎，真的啊，有鱼啦，有鱼啦哈，没啦，有鱼啦，自然就无聊。有啊，我们刚刚有钓到，刚有钓到哈，因为这边的话哈，觉得它水不会很深，但是好像固定了几个点而已。对啊，在前面是好像都没有讯号。今天的话是用2000的浮标，2000标，配加回面加做面，你看过用2000哇？配加好较面的，无看人家鱼啊好像吃的话，其他那种蛙皮啊，这个拼的，今天用的是我们的南极虾，不拜耳啊，不拜耳但是我觉得这边的话，我比较讲。今天天气可能不是很好了，因为早上过落对啊，我们再试看一下。好哦。假如能有比较好的成绩的话，就跟他讲。你可以学爱好成绩哦。梗啦，如果讲钓一尾，我就感觉欢喜的啊。来人的地盘，你讲遐话。你比咱东部较硬一点点啊，较硬一点点。但是讯号还是都有在摇的，都是不是很大只啊？这里嘎。
嗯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就快没了。嗯，已经2次了。2次当然是没料啦。换念鹅，试看看。你无讲上赞咯？咱这我就袂卡，咱这都袂赞了，等下就袂赞啦。袂赞了。啊，袂卡就用皮哈。红皮者哦，啊你是叫伊去红皮？再用皮。有命中了。知道吗？有了，旁边大哥中鱼了。是蛙米啊，蛙米仔，蛙米仔，那是下卡这个蛙米仔。蛙米仔本来就不会很大只啊。对啊，蛙米仔会很大只啊。嗯，大家都这个蛙米仔。对啊。终于。这应该不是钓鱼哦，这拍到的吧？这拍到你也知？看到就知啊。你这个打到的啊。你看到蛙米仔嘛？对啊，都是蛙米仔。想不到他这边也都小鱼很多哦。人拢讲大鱼够影。妹妹。真的要看运气啊。其实啊，讲 YouTube 拢人骗。讲大家啦。讲大家。人甲你讲大家，你个走来。无，讲大家啦。其实要找小朋友来家泡温泉。哦，终于了，有了。哦，大鸡啊，大鸡啊，鸡。有了，有一只。有一只。哎，最少了，还有小鱼陪伴我们。最少了，还有小鱼陪伴我们。啊，那你觉得这边好钓吗？我觉得好讲哦，还 OK 啦。你安尼别我都唔知要来讲啊，讲歹钓，人你干嘛是去钓啊？对啊。对啊，适合那个休闲。对啊，休闲啊，风大的话可以在这边，好像蛮挡风的。嗯。对啊。啊，你讲好钓，是觉得，趣味啦，趣味的这里啊，趣味的啊。好共船。对啊，因为我觉得我这样靠过去的话，好像也没有掉队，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那个障碍物啊。嗯。所以这个要躲鱼的话，可能要去那个蚂蚱那边，可能会比较大。好像肉粽区都会比较大。对，因为躲鱼啊。嗯。会躲鱼啊，这个好像不太过下去捞过去，那无摕到物件，感觉。哦。系啊。你若讲摕到物件，表示鱼啊咪伫下骹，你又无摕到啊。嗯。这个就是很难讲，很难讲，很难讲，但是还会丢啦，丢啦，讲真正会丢啦，上无个会丢安尼啦，啊钓得到鱼钓不到鱼就看运气啊，看运气了。对，因为我们今天也没有打底啊，不敢打，因为可能随便都是小鱼啊，没办法。嗯，对啊，没办法，拍了底这里就糟啦啦。又在吃了，啊，中鱼了，中了，
是大只的吗？海草30多而已。哇，这是你讲的大尾啊！但是拉力真的不错，拉力真的不错。野生的就是不一样对，哦。拉力真的是不错。嗯，来一只加巴掌的好啊，好不好？来一只巴掌的带，等下带大家去看那个黄港。听说黄港更多了，真的哦。小矿会比这边还好。哦，听说的啦，黄港。我本来是要去黄港，那去找来教我，刚刚天哪！我想的无讲。不错啦，无讲久就好啊。哎啦，是无讲久啦。他只是说，假如人大只一点的，那就更完美了。对啊。你耍上高。你看，来，快进来。你叫你看。这是什么？鱼波啊。他说青兰的囝是青兰的囝吗？我也不清楚呢。我刚刚有听到他说青兰的囝。那我们30年底。30年底，啃得久啊。去看买一个哈。他说这个能钓到昂竿啦。哎呀，我们试一下看看。这试一试啦。啊，假如有鱼就有鱼，没鱼就算了，我们就回家了，好不好？好哦。我们就去黄港看一下了。咱就来黄港看买一个。我是钩头啦，我觉得还是钩头。钩头的话比较硬一点。30年底。30年底，看看30年底。去看买一个。去看买一个，来得好。还一届机会。好，一届机会。嘛还等于还你一届机会。我家己嘛一届机会。快加。那你安干要来啊？钓完了。哎，钓完了。哎，台北的水尾港，本来是要去黄港的，早有水尾港。跑错了。跑错了哈。等一下的话，我们后面的话再看水尾港的那个风景还有钓况怎样，好不好？再问一下旁边的钓友怎样的钓况啊？今天的话哈，这边的话其实他们的话是用那个北兰那些甲关，你知啊？小矿的话，前面的话原本钓的还不错，后来的话他们就走了，因为咬矿不好的时候换我们去钓的时候，我们到的时候就他们已经在收竿的了，所以钓矿的话没有像刚刚他们刚来的时候那种摇矿比较好一点，但是最少要钓几只小的那个黑蛤。刚刚我们有去到那个温泉的地方，这边很多那个免费的温泉啊，大概都在5点到晚上9点就关了哦。所以也可以你们来这边玩的时候，可以先来这边住可以洗一下免费的温泉就在车宿啦，或是露营啦，再来去洗加焖钱的香菇早去钓鱼好不好？那我们等一下去看一下那个黄港的钓况怎么样，好不好？好。OK。这才是黄港的路线啦。对啦，原来我们都跑错了。哇，这渔船好多呢。对啊，太多了吧？这边就是黄港但它水好像很奇怪哪黄黄的？对啊，这个是叫黄港刚刚我们那个还有青筋的感觉，这边好像整个都是黄色的，还是一样淤沙球堆。难怪会叫黄港。应该来这钓啊。来看看问给人啦。钓得到啊？刚来。我们来逛一下走。下来逛一下。走。这水跟刚刚的水不一样，你看。变蓝色了。变蓝色了对啊，所以其实在这边钓鱼的话，真的蛮不错的真的。环境又好。这一台什么船知道吗？那台，看看电灯。有没有？
这个那个扔石呀，超体为黑哇。哦，真的。真的啊，就是这个船啊。他们就开始放网啊，下去钓。这块一样格吧，哇！哇！根本叫淘汰。真假？对啊。我们来访问一下附近的一个。对啊。那附近的有没有看到人家钓到啥？一件都没有，就比较少。因为我本来还是边钓啦，跑去那个口座边，跑去黄岛。不是水尾啊，还是水尾。水尾的话，刚刚有一只，剩下的都巴掌雕，还有三仔的。这边不是啊。对的，是啊。翻头的都那差不多，那没差，那跑错地方就算了。这边的话，那边电会比较对，都很脏话了，所以来到这边。是。